Hello， 大家好。紧接着上次的开箱视频，这次的 CSM 白帝呢玩法很多。对于我个人来说，其中最吸引我的一个当然就是这款 K-Touch 的这个台词模式。这张台词卡里最吸引我的玩法呢，当然也就是它的隐藏台词。所以本期视频我们就来盘点一下这张台词卡里的隐藏台词。由于我现在网上收集到的隐藏台词还不是很多，所以呢，我们暂且把这个视频定义为台词收集的 1.0 版本。如果各位兄弟们发现了更多的台词的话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查缺补漏，可以让这张台词卡玩出更多的花样。经过我这2天网上搜集到的资料来看，隐藏台词我个人总结大概分为3类。第一类呢就是井上正大我们小明哥的生日第二类呢就是输入骑士的名字，第3类呢就是输入颜色代号。然后呢这3类其中包括有摁3个按键的、摁4个按键的，以及按6个按键的目前还没有发现说其他数量的按键可以触发隐藏台词。首先看第一类我们小明哥的生日0320。好，就是我们常说的生日驾驭我们小明哥自己报的一串完全形态的台词。接着来看骑士名字的隐藏台词。首先呢，大家发现过这种摁 Fize 的名字555会触发一个小明哥进入 Fize 世界的一个感叹Fize 这就是 Fize 嘛。接下来的名字呢，我们可以把每一个骑士的英文名的每一个字母换成它在这个26个英文字母当中的位置，来进行一串数字的触屏比如说我们的 Decade DECADE， 那它每一个字母在26个英文字母中的顺序就是第4个、第5个、第3个、第1个、第4个、第5个，所以先按 Decade 453145。このベルトを手に入れたみんな、今度は君たちが世界を巡る番だ。仮面ライダー50周年おめでとう。通りすがりの仮面ライダー角谷司。好依然是我们小明哥自曝的一个欢迎各位骑士欢迎各位拿到腰带的骑士们的一串台词。接下来输入海东的名字 Din，它的位置呢对应的是第4个、第9个、第5个、第14个以及第4个495144。好，是我们小明哥怒吼的一声可恶的 Dindo。以上呢就是我在网上搜集到的3种骑士名字的隐藏音效。那么我们类推一下，首先呢3个5 Fize 和它对应的呢就是欧兹 OOO。那如果摁3个 O 有2种情况，第一种呢就是3个0第二种呢就是按照我们欧兹的那个英文排序O 排在第15个，也就是3个15。首先呢摁3个0，那大家都知道这个根据说明书上的台词呢，3个0就是这个明龙怒吼的这个可恶的 Decade 的好多种方法，好多种语音。显然呢这个不是一个隐藏音效。那么根据第2种呢3个15，显然它并没有收录后来一想呢，我们这个是一个白帝老神主，那欧兹呢属于新10年它没有收录也是正常的。所以我就想，那出现在这个地奇 TV 里边的其他的人物会不会也有这样的音效呢？首先说我们的小野寺空我这个 Kuga， 它的位置呢是11、21、21、7和1那它是一个8位，对吧？它明显的是超过了这个6位数字，所以说按理来说它是不行的。我们可以试验一下。
它是一个并没有收录音效。那还有什么呢？接着是他们的女主啊，我们的夏海，这个 Kiwala 呢，它也是一个超过6位数字啊，但是和它相关的 Kiwa 它是一个刚好的6位数字，也就是第11位、第9位、第22位和第1位。我们摁一下119221。好，也是没有收录的啊，又是一场空欢喜，是吧？接着呢，我们再来找其他的名字试验。我呢，目前找到了大概这样几个名字：第一个天鬼 Amaki， 第二个龙骑 Rookie， 剑 Blade 电王 Dino， 甲斗 Kabuto， 响鬼 Hibiki， 以及这个电波人 TACKLE。此外，我们再稍微超纲一点，搞一个新10年的第1位，我们的 Double。在这几个当中呢，我们可以找到 Blade 以及 Dino 是6位的。Blade 呢是212145啊，212145，我们来试一下，什么也没有。接下来呢 ，Dino 4514154514151415。好，也是什么也没有。所以呢，从这条名字的线路呢，只有3个名字。那按照这条线路呢，我目前还没有发现新的隐藏音效啊。各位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尝试一下。如果发现新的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啊，大家分享一下。接下来说第3点，也就是从颜色这条线索来找。这条线索呢，是根据一个16进制的颜色表。这里我大概列了这样2种的表格形式。16进制呢，也就是每一位是可以表示16个数，从0一直到 F，0是0 ，F 一直到15啊，这样16个数。然后呢，它们依然是6位。目前呢，从颜色方向来找，首先是第一个品红 EC008C 啊，每一位按键呢也是根据它在这个26个字母中的位置。EC008C 对应的位置呢就是530083啊，我们试一下。好，虽然说我不懂日语啊，但是根据这个语音呢，我们也可以大概听出来，这个就是小明哥说的一句 EC008C 品红啊，大概就是这个意思。接下来呢就是粉色 FFC0CB， 它对应的位置呢就是663032。好，依然是我们小明哥说的一个啊，是品红不是粉色啊，这样一个怼人的一个音效。除了目前找到的这2种呢，根据这个代码表，我还想到的是海东的蓝色啊，目前找到了2个蓝色，一个是蓝 0000FF， 对应的位置是0000啊66。そうか、ライムは買わせたはずのライダーキックをあえて受け止めた。それは一輪の花を守るため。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高天蓝色 38B0DE 啊，对应的位置是382045。夏美くん、リキュイドのことを忘れるんだ。そして私たちの元へ来い。おじいちゃんも待っている。好，我本来以为呢，我就是又发现了这个新的颜色的代码了嘛，但是呢，我看了一下这个说明书，刚刚的2个音效很明显是明龙的2句话啊，然后再找2个的共同点呢，最后3位都是0开头，一个是066，一个是045。那对应的这个说明书上这个明龙的台词呢，这个066和045，这个是045，还有这个是066，好，2个都在。然后呢，再按一下045和066。夏美くん、リキュイドのことを忘れるんだ。そして私たちの元へ来い。おじいちゃんも待っている。そ
そうか。ガイノは買わせたはずのライダーキックをあえて受け止めた。それは一輪の花を守るため。好，是不是觉得这两个台词它非常耳熟呢？那所以刚才按的这两个6位的，它其实出现的音效就是这个066和045。那么目前就发现哈，它前面摁再多没用的按键啊，也不会影响它识别最后几位。继续试验一下呢，这个066前面多摁一些，你看它依然出现的是这个066的音效。所以跟着这个颜色的线路来找呢，目前也是只找到了品红和粉色2个。如果大家谁感兴趣的话啊，也可以按照这张颜色的表来试一试啊，其他颜色是不是也能触发隐藏音效。除了刚才这3点之外呢，我看到这个说明书上门使士的台词是按照这个年份来的，它这个年份呢只到了2014年，那接下来的2015年、2016年是不是也有音效呢？可以试一下。好2015竟然也有音效，我之前呢一直试到了2019年。好，听这个2019的音效是不是感觉很耳熟呢？特别像是那个01里的音效啊，就是唯一能阻止你的人就是我啊，和这个是一样的。所以呢，最开始我甚至感觉啊，我是不是又找到了新的音效啊？这个2019也是有的，但是呢，后来又一想，这个2019、2015呢，它依然是最后3位是从0开头的，它这2个也是015和019啊，2个音效是一样的。所以说，从年份这条线路来找啊，它也是只能停留在这个2014年。而且根据这个说明书上看，这个一直到1998年、1988年，然后下一个就是2000年了。那这个之间的音效呢，是不是也是说属于隐藏的呢？看一下1999年，好，什么也没有。那它也就是根据这个一样，这上面没有年份，这上面年份没有的啊，那这个隐藏这个音效呢也是没有的。以上3条就是我从网上找到之后自己总结出来的这个隐藏音效搜索的这个线索啊，大家感兴趣还是那句话啊，如果找到一些其他的线索，或者说在我说到的这3条线索之中啊，又发现了其他隐藏音效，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如果说啊，大家真的找到了很多其他的隐藏音效的话啊，咱们再拍一个2.0版本的视频啊，也是不是不可以。本期视频就结束了，如果各位大佬找到其他的隐藏音效的话啊，欢迎在视频下留言啊，我们下期见，拜拜。